在这一波之前，大家不知道有没有印象？在几年前有一个硕士生不是去早餐店吗？然后大家早餐店不就豆浆啊、三明治什么吃一吃吗？就后来想说，奇怪，这两那没来上课，才发现他死掉了呢。他就是因为觉得落塞北西郎，好，然后他可能吃的可能真的有食物中毒，可是他就一直腹泻，一直腹泻，一直腹泻，可是他又努力的赶他的报告，赶报告啊，准备考试，所以可能自己没有去积极就医，所以后来真的因为这样过世，所以要特别留心，就是很多环节啊都可能造成我们在吃东西的危害。比如说这次宝林最让人家意外说，嘿，上面起码叫做邦克列酸呐，以前叫做米酵菌酸呐，邦克列酸我们听过那叫严重。这食物保存不良的情况下，在特别的环境跟温湿度下，那个菌它自己呢，如果带有特殊的品种啊，有特殊的品种，它就可能生出这种毒。所以食物保存不良哦。对。二，比如说有一些说，那个大集团好像听说是诺罗，那诺罗来自于哪里？有的时候是我这个帮你做菜的人。如果我今天其实我很不舒服了，我可能自己也上吐下泻了。可是老板讲，我讲哦，你今日无来无全勤哦，后面你过来去啊，去可是伊总也无小心，伊身上的病毒，你甲你弄弄的，是讲伊去便所，伊有洗手，可是伊去便所的时候无洗，你可以用一个厕所，你就对啊。会讲到解冻的部分，但是有2个东西是不建议大家先解冻：虾子，还有像这种小小的米卷跟小卷。其实呢，就是因为提早退冻。然后它其实虾子它的酵素很快就让自己的肉质已经开始你还没烹调它已经分解了。是，其实冷冻的虾你拿出来剪一剪，然后能够到去肠里的程度，把它丢到水。其实像我的方式就会用直接煮它，慢慢小火煮。这样子就非常非常的好吃哦。是，那今天有跟大家分享一个解冻的方式，就是市售有那种解冻板，可是很多人不一定会买解冻板这个东西。是我有看过，我不知道怎么用。它就是等于说一个板子，然后你把东西放在上面，比如冰块，它很快咻就融化掉。是，对，但是神奇。是，它就是有金属传导的功能。它的温度会金属传导，会散出去。还要插电吗？不用，它就是一个金属的板子。对，那很多人可能不一定家里有解冻板，可以跟大家分享。我今天准备2个，就是铁盘。那像这个的话就可以。这个应该手术室有吧？这个那个很便宜的商店都有卖，菜市场都有卖。那种圆盘的也都可以，只要金属就好2片。像比如说我今天要做的这个海鲜料理，它是平面的，比如说像是虱目鱼肚啊、青鱼啊，或是其他比较扁平的鱼，我把它放在上面。好像这样子，我把它放在上面，然后透过这个金属的传导，它金属传导导冷导热的速度会很快，所以它比起你单纯就是放在室温上解冻，它其实解冻速度很快。去爬山，结果呢，他就这个爬了一爬，他要吃一点橘子啊，结果呢，他就用山泉水洗手，然后在剥橘子之后，就把寄生虫吃进去了哈。所以我觉得要取这个山泉水第一个你要注意它水源是很干净的，第二个你一定要注意到就是说，你是可以确实在煮沸，像露营它是可以再煮开的嘛那不要认为山泉水很干净就拿来这个洗脸这个过去台湾也曾经发表的案例就是洗脸都不行，然后结果眼睛就有这个寄生虫所以这个还是要特别小心。那还有呢，很多人就是煮完饭菜会放凉了之后才放进去冰箱。其实这个观念是不对。我们刚刚讲会长菌是7到60度，所以呢，你东西真的不要放凉。你用手去摸它，觉得热不会烫你的手，要赶快放冰箱。尤其带便当的，一定要放，就是一摸觉得热不会烫你的手，就赶快放冰箱，要不然呢，它就一直在长菌了。有哪些食物不建议冷冻，说要尽早吃比较好？其实坦白讲如果你没有要马上吃的，还是放冷冻啦但是有一些东西我是建议不用放冰箱去占位置的。第一个就是洋葱洋葱你其实可以放在这个室温下，但是你要记得要放在通风的地方非常的乐观，而且就是很积极活在当下。他会觉得说，你看最近的新闻又是地震，又是哪边又战争了。你想那么远，想说要顾健康，谁知道10年后会发生什么事情？对啊。如果现在大家聚会，或是有一个美食当前，我当然是先吃先享受，我让今天很开心，我觉得我就不枉今天，我每一天过得开心，我就不枉此生了。